检调查出国内有一家医疗器材厂商，这一家叫做博尔美公司，居然涉嫌行贿多家医院的医生换取标案。板桥地检署就指挥新北市调处搜索了四家医院，分别是新北市三重板桥医院，还有台北市的仁爱和荣民总医院，更约谈了11名厂商负责人以及业务员到市调处说明。板桥地检署指挥市调处搜索多家医院，因为检调查出国内一家医疗器材的厂商涉嫌收入多家公立医院的医生，在搜索大批资料中意外查出业者以数十万元的报酬行录10名医生取得医疗器材的标案。地检署掌握市政后，兵分五路搜索厂商位在台北、台中及高雄的办公室，查扣相关的标案资料，一共约谈11名厂商，包含一名负责人和10名业务员。下午四点以前，已经将2名业务员带回市调处调查。检调同时搜索四家医院，分别是新北市立联合医院三重板桥院区、台北市立联合医院仁爱院区以及台北荣民总医院，带回招标的相关文件。专案人员透露，有一名医生坦诚收钱，以配合检调调查。